新北市中和区秀水里，在里长陈炳南的带领下，不管是林内环境还是资源回收，都有很好的承接。里长表示，六年前他上任时就是以打造干净的秀水里为主要政见，如今他不但做到了，还获得里环境认证五星级的肯定。道路旁的铁丝围篱上面有五颜六色的装置，利用废弃轮胎做成框，里头装饰有宝特瓶做成的花朵，让人走在这里心情也跟着缤纷起来。刚好里长他有在做资源回收，然后就利用那个资源回收物的东西，像一些那个什么废轮胎，他做个框，然后里面再点缀一些一些小花花，然后用那个宝特瓶去做的，然后再加一些小昆虫，也是都是利用宝特瓶去做的，然后上一点色。巧思还不止一处，为了维护环境，秀水广场前增设了这个装置，可爱的狗狗造型悬机在下面的这个房屋，原来这是解决毛小孩突然想要便便的应急设施。我们发现里民都非常喜欢宠物啊，这个狗便袋的设置就是把我们的买菜的那种干净的塑胶袋拿来这边放，啊，里面也自动自发，假如家中有这些狗便袋的时候，就多的就可以拿过来这边放置给里面使用，对，让那个养狗的人啊，他们忘记带狗便袋，啊，也顺便把它拎走带走。新北市中和秀水里巷弄多又密集，维护环境单靠里长一人力量有限，还好有许多志工加入。在里长号召下，每个月会有两次的资源回收以及里环境打扫，大家同心协力打造优质秀水里，并且获得了113年里环境认证五星级的成绩。我当志工已经4、5年了，那我们里很整洁，就是靠我们大家，可是能力有限，我们自己要出来维护，才有办法享受那个良好的环境。里长带我们也很好，我们也喜欢住这边，喜欢干干净净，所以就我们就出来做志工，帮那个里长一起维护这个里。我们已经第4年拿到里环境认证了，这些都是要靠我们的林长、巡守队、环保志义工共同一起在回屋，还有我们很认同我们环境的这些里民的大力协助维护里内环境。里长按部就班持续运作，再加上志工的协助跟里民的配合，让秀水里的生活环境品质都能够让人眼睛为之一亮。